你姐累死了，这4块钱拿走，赶紧滚，别脏了赵府的门。姐，奴死，主家赔10贯，把我姐的买命钱给我！臭瞎子，爱要不要？让那死瞎子拿来赶紧滚，否则打断他4肢，扔在路边当狗。人命如草芥，我姐的命只值10贯。赵元林，我要你死！就在我准备杀了赵元林为姐姐复仇的时候，华夏剑宗突然开启龙潭测试。是他，那个瞎子，还没饿死。哼，这野狗也配跟我一起拜入大夏剑宗？金系天灵根万年难遇，恭喜宗门又出天骄。金系天灵根那又何妨？谁也挡不住我要取仇人的命。一品金系天灵根，可让老夫等来了。小子可愿拜入老夫门下，得老夫亲传？弟子求之不得。可我大夏剑宗门风最正，若拜入品行低劣的畜生，恐怕玷污剑宗圣地。竟有这事？你快说，那人是谁？此人名李观奇，为了10贯钱，把亲姐姐的命都卖了。这等畜生拜入大夏剑宗，是我剑宗之耻。这等猪狗不如的败类，任凭他天赋再高，我大夏剑宗也绝不会要。宗门规矩，不查实据，岂能擅杀考核弟子？他卖野求荣，这等品行跌劣之徒，误我大夏剑宗100年清誉。谁是谁非，岂能听一人之言？兄弟，忍忍，别冲动，只要进了大夏剑宗，整个屁！那10贯钱是我姐在赵府做丫鬟，被活活累死、饿死的买命钱，你嫌脏连张破席子都不给，就把我姐的尸体扔在雪地里，你居然还敢污蔑我卖姐求荣！李冠奇，你跟你姐一样，天生就是个贱种。我是天灵根，你呢？你这种臭乞丐、死瞎子，怕是连最垃圾的杂灵根都没有吧？那你就睁大你的狗眼，给我看清楚了！啊！测灵珠竟然爆了！测灵珠乃是100年玄冰石所铸，怎么可能被一个瞎子摸爆？老夫，事实摆在眼前，测灵珠爆裂，此子天赋绝对非同小可。非同小可？我看是这测灵珠年久失修，恰好碎裂罢了。宗主正在闭关，本座身为天金峰峰主，今日代行决断。赵元灵乃极品金系天灵根，本座破例，直接收其为关门弟子。一步登天啊！弟子赵元灵拜见师尊。至于这个瞎子，测灵珠碎裂，根本无法证明他有灵根。我大夏剑宗不养废人，暂收为外门最底层的杂役，待宗主出关后再行定夺。师尊，此子品行低劣，刚刚还出手伤我，弟子恳请师尊允许，让我亲手杀了这贱种。宗门不可私斗，但若是切磋失手，也怪不得旁人。瞎子，下去陪你姐去吧！浮奎，你敢纵容弟子当众行凶，真当老夫的脾气是你捏的？徐正杰，你为了一个没有灵根的瞎子，要与我天金峰开战？你若敢动他，老夫今日就劈了你的天金峰！死瞎子，有徐长老护着你，今天饶你一条狗命，不过来日方长，你给我等着！爷爷说大夏剑宗赏罚分明，嫉恶如仇，我倒要看看等宗主闭关结束后会如何处置。这瞎子真是个怪物，背着几百斤的棺材干了10个人的活，力气大有什么用？打伤了天金峰峰主涂长老最看重的关门弟子，他
他这辈子都只能在这劈柴了。瞎子，滚过来给赵师公磕头请安。看来杂役处的活太轻松了，让我认不清现实，让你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仙家法术。去！那有谁多了？怎么可能？肉身碎法术！放了！区一个杂役，竟敢对内门弟子动手，你想造反吗？袁林啊，让你受惊了。这瞎子不懂规矩，我这就罚他去寒冰洞面壁。死瞎子，看到了吗？你力气再大，在宗门里也只配当一条狗，就像你当年也救不了你姐姐一样。你俩都该死。今天算你运气好，有管事长老拦着，下次我会一点一点切算你的骨头。爷爷，这就是你说的公平公正的大夏剑宗吗？竟让赵元磊这种人渣招摇过市。如今在这外门修炼，就和当年在山上和爷爷修炼时一样。爷爷问我怕不怕苦，怕不怕痛？苦，我说不怕，因为我忘不了姐姐的仇，姐姐受过的苦我都要讨回来。瞎子，赵师兄今天突破炼气1层，天金峰大摆筵席。赵师兄心善，当有点剩饭吃，赶紧趴在地上舔干净。好大的狗胆，瞎子！你以为你还能像前几日一样伤到我吗？炼气和炼体不可同日而语，给我跪下！师兄，你忘了，宗门不可内斗，宗主马上要出关了。师傅说过，切勿让人拿到把柄。臭瞎子，让你多活2天，宗主出关就是你的死期。炼气1层是吧？赵元灵，等宗主出关，我要当着全宗门的面，以炼气境替姐报仇。在这外门已经满1月，宗主即将出关，赵元灵却无故打伤2位外门师兄，只因他们替我打抱不平。谁干的？今天宗门发外门资源，天金峰的人把你的那份丹药扣了，我气不过，去天金峰理论。结果赵元灵的狗腿子罗虎说，就是拿去喂狗也不给你，还把我打了出去。关七，你姐姐死了就死了，那是她的命，娘也要死了，这是娘的命。你斗不过赵府那帮人的，好好活下去。凭什么算了？凭什么不斗？我不信命，我要一个公道。关七，别去，那是天金峰，他们有内门长老坐镇，你一个人去会没命的。站住！天金峰重地，外门杂役不得入内。当我死！一个没灵根的瞎子也敢来天金峰撒野，给我狠狠教训他！赵元林，滚出来受死！真是感人啊！为了条外门野狗，居然敢强闯我天金峰，把扣下的丹药交出来！丹药，我就是毁了，也不给你这个外门垃圾。既然今天你上山寻死，我就让我新得来的杏剑尝尝鲜血味道。无手接飞剑，这不可能！我呸！你敢在天金峰撒野？区外门杂役，竟敢私闯天金峰，当罚！毁我封法器，伤我内门弟子，
党主，你刚才不是很狂吗？你没背景没实力，你拿什么跟我斗？你姐命贱，你的命更贱！你堂堂一方之主，竟然亲自对一个杂役出手，你还要脸吗？涂魁，你纵容弟子克扣外门资源，还滥用私刑，真当宗门规矩是摆设吗？哼，规矩，我天金峰说的便是规矩。一个没有灵根的废物，也配浪费宗门资源？吴峰主说的对，这瞎子就是个没用的祸害，早该打断手脚，扔出宗门了。赵元林今日向你发起生死擂，几分高下，也决生死。没听错吧？一个外门炼体的杂役，向炼气1层的内门天才弟子发起死擂，真是瞎了眼也瞎了心。急着投胎也不是这么个投法。死擂，你一个连灵根都没有的废物，有什么资格上死擂？师尊，既然这贱种一心求死，弟子成全他。死瞎子，等到了死擂上，谁也救不了你。我会一寸一寸割下你的肉，听听你的惨叫声，是不是跟你那个姐姐一样啊？3日后，死擂见。赵元林，我不想再等宗主出关，这大夏剑宗哪怕不败，我也要你的命！回去洗干净脖子等死吧，瞎子！看，那瞎子真敢来啊！背着个破棺材，是准备给自己收尸吗？死瞎子，我还以为你连夜逃下山了。你不是一直心心念念你姐的买命钱吗？我今天大发慈悲，赏你5贯钱，因为你这种没用的瞎子，连10贯都不值，只配拿5贯。元灵，别跟他废话了，速战速决，直接杀了，别误了下午的课。顺命，师尊。瞎子，受死吧！年轻人就是冲动，炼体期如何能打过炼气期？完全是以卵击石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我的剑怎么不受控制了？拜见宗主。测试广场的测灵珠是你摸爆的？宗主，您出关了。那测灵珠是年久失修坏了，这瞎子就是个没灵根的废物。测灵珠乃玄冰石所铸，怎么可能年久失修？那是承受不住极致的天赋才爆裂的。执法堂听令，去天柱峰把尘封万年的上古测灵碑给本座搬出来。宗主，您是不是小题大做了？他就算把测灵珠摸爆了，也可能只是天生神力。宗主，他根本没有灵气波动，就是个废体呀！对，他就是个连灵根都没有的贱种废物。儿子，把手放到测灵碑上。我就说他是个废物。李冠琴，圣品灵根，空灵根。灵根，天佑我大夏剑宗！圣品灵根、空灵根乃是万年难遇的极品，它不是没有灵根，而是可以任意选择8系中的任何一系，且纯净度远超天灵人数倍。涂魁，你身为一峰之主，竟将我宗门的绝世天骄贬为杂役，还纵容弟子欺辱于他，你该当何罪？宗主饶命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剥夺涂魁峰主之位，把面壁思过10年，不是我的错啊！今日这场死擂，本座亲自主持，祭签血誓，生死各安天命。不，我才是天才，我是天灵根，去死吧！隐忍至今，只为今朝。哇！什么？不可能！
他居然也突破了炼气1层！姐姐，你在天上看着，今天我就拿着畜生的命来祭你！再叫英雄抬头，短一战不休，回首你在我左右击溃命运的诅咒，让故事不朽，武魂在放肆狂游，守护你一家共有，哪怕未来如这10贯钱买你的命，姐姐，我给你报仇了。生死类结，恩怨已了。李冠奇今日起便是我大夏剑宗弟子。李冠奇觉醒圣品空灵根，可任意选择8系灵根中的一系，且纯度远超天灵根。李冠奇，你选择拜入哪系修炼？弟子选择雷系。哈哈哈哈哈！准你入天雷峰，赏别院一所，全宗资源优先供给天雷峰。云梦仙宫秘境即将开启，李冠奇，你天赋异禀，本座破例赐你一个秘境名额，望你勤加修炼，在秘境中收获至宝。谢宗主，哈哈哈哈！老天开眼，有了李冠奇，我天雷连要崛起了！小畜生，你害我失去封主之位，困在这荒崖。我绝不让你活着走出秘境！万县剑派、七仙门、青龙岛3派掌门亲启，大夏剑宗出圣品灵根，此子将入云梦秘境。若任其成长，必成大患。望3派在秘境中联手诛杀此子，事成之后必有重谢。大仇得报，我拜入天雷峰，第一个大机缘就是这秘境。弟子李冠勤拜见师尊。好。为师今日收你为关门弟子。你身后背着的是谁给的剑匣？师尊，这是我爷爷给我的，他说这叫剑冠。记住，以后任何人问起，这东西就是剑匣，绝不能提剑冠2字。师父，为什么？只有达到古堡级别的绝世凶剑，才需要用冠镇压。一件古堡足以让元婴期大能疯狂。你切记财不外露。爷爷留给我的竟然是连元婴老怪都要眼红的上古令剑，弟子谨记。我已向宗主申请，特许你进入藏书阁第3层，挑选高阶功法。你必须尽快在秘境开启前达到炼气巅峰10层。这家伙太强了，我修为还是不够。3年前万仙剑派赵玄珠掳走我妹妹，无论如何我要拿到秘境资格，让他给我一个交代。得到了这地级功法九转行雷经，虽然只有半本残卷，但是也能助我突破炼气3层。若是有全卷，连续5级都不在话下。居然直接突破到炼气5层！怎么回事？停下！给我停下！炼气4层、3层、2层，我的修为！原来是你这鬼东西在偷我的修为！滴血认主、灵力灌注都没用。既然是个只会吸我修为的无底洞，我留你何用？老子不伺候了。凡人，你没有资格拥有我。衣冠不整，还装高冷，老子最烦这一套。区区一个剑灵，靠偷我的元力才能现身，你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趾高气昂？你凭什么这么高傲？不知死活的毛头小子，听好，今后你修行的元力我要1半。作为恩赐，等你到了筑基期，我允许你动用这关里的一把剑。
你一个偷我原力的小偷罢了，真把自己当祖宗了？你爱找谁找谁去。你找死！我孙子吃软不吃硬，想跟着他，我劝你服个软。再敢露出半点杀意，我必斩你神魂。好，我还给他。我们好好谈谈，我把原力还你。进屋谈。说吧，你能给我什么？我可以指导你修炼，我能教的东西，这天下没人办得到。吹牛谁不会？我师父可是大夏剑宗天雷峰长老。不知天高地厚，你看好了。这是九斩行雷经地阶残篇功法的后续。这种垃圾功法，推演后续很难吗？我帮你改良了下，按现在这个路线，你的修炼速度能提升整整1倍。随手就能续写地阶功法，改良后修炼速度能提升1倍，他到底是什么级别的怪物？还行吧，不过你以后还要吸我多少元气？筑基之前暂时不要了，够我维持神魂就行。不过你修炼的速度还是太慢了，去秘境被围杀必死。我们换个地方修炼。凡人，你现在所在的祭坛空间，你在这里修炼1天，外界才仅仅过去半天。若是用极品灵石，时间流速还能翻倍。这么算，我在空间修炼，岂不是有超出外界2倍的修炼速度？有了这剑关的时间祭坛，秘境中谁敢动我？我和大夏剑宗其他4名学子前往云梦仙宫秘境，入宗4个月，我疯狂在时间祭坛内加速修炼。世人皆知，炼气10层便是巅峰，可女剑灵却传我上古炼气13层失传秘法。如今我突破至炼气11层，已是筑基之下无敌存在。云梦仙宫秘境即将开启，记住，绝不可以在秘境内突破筑基，否则会被秘境法则瞬间传送出来。沈兰，你们大夏剑宗如今这么不堪了吗？不仅穷得连云朝都换不起，还带着瞎子来参加这秘境，是嫌他命长吗？聒噪！灵咒282，雷电！罗虎，等进了秘境，大夏剑的弟子都不要放过。是。区区执事也敢狂吠，进秘境后若遇挑衅，给我狠狠的打！有埋伏！这瞎子居然能看见，怎么这么快？李师兄，算了吧，他已经重伤了，长老说了，教训即可，不能杀人啊！给我滚开！秘境不需要圣母，你自己想死，别拖累别人。不想杀人，那就别跟着我。再有下次，我先斩了你！秘境之内，生死无论。从现在起，我的话就是规矩。走。真是天助我也！这群家伙居然惹了筑基期大妖！你们别管我，我有事要找他们问清楚。叶师兄，你别冲动啊！你这是怎么了？平时你最沉稳。万仙剑派掳走和我相依为命的亲妹妹，10年音信全无。我发疯修炼就是为了金钱，谁也别拦我！这帮家伙看来是知道右前方山洞里有宝物，故意引开妖兽。我感知到里面有极品仙草和炼制极品灵气的秘宝材料。叶枫，送死我不拦你，真要想跟你妹妹要个说法，就听我的。好，我信你一次。靠着女剑灵的指引，我们在发现了制作筑基宝丹的稀有辟谷草，也挖到了金丹修士炼气用的极品材料太乙宝银和玄宝云砂。可还没等我们来得及庆祝，那2头恐怖的筑基妖兽就回来了。
糟了，我采摘辟谷草，忘了清除气味。堵住耳朵！好！滚开！关奇，万仙剑派和紫霄阁的人又回来了，距离洞口不足100丈左右。这家伙竟然打算把这2头畜生引向万仙剑派，拿了宝还要借刀杀人，我果然没胁迫人。老李，还是你狠！朝反方向跑，快！我怎么好像看见大夏剑宗那瞎子从这山洞刚跑出来？不管了，那2头畜生被咱们骗走了。等拿了这山洞内的宝物，咱们再去杀他。救命！老李，真有你的！万仙剑派那帮孙子死伤惨重，等赵玄竹伤逃出来，正好能去堵他。他们这么大费周章冒险，到底想要搞到什么宝贝？居然是太乙宝银，还这么大一块，是金丹强者疯抢的极品材料啊！好，有大批妖兽朝这里狂奔来了！所有人跟紧我，一定要抢在其他门派前进城，不能让别人抢先关门。瞎子，今天这里就是你的坟墓，给我杀！你们找死！关门！快关门！万仙剑派青龙岛，我必杀进去，饶不了你们！进去，快！人呢？怎么都不见了？这里是机关传送阵，其他人被传送走了。这是御兽宗的宗主令牌，前辈，人死灯灭，宝物蒙尘也是可惜，晚辈拿走了。居然有这么多中品灵石，这玉简应该也是好东西。这玉简竟然是玄级巅峰身法，雷闪。不可能，这宝物怎么会出现在人灵界？里面到底是什么？别管是什么，冲进去，把整个祭台连同里面的东西全都带走。这宝贝能帮你逆天改命。拼了！给我练！还差一点，给我破！哈哈哈！突破了，炼气12层！如今我得到各种稀世秘宝，突破境界，那群害我的人也该付出代价了。雷池之威已入我骨，我要他们跪着仰望我的雷体。你竟然身负大机缘！这雷龙蛋虽然生机参弱，但若能孵化，你将拥有一头人灵界罕见的真龙作为灵宠。哈哈哈！老子有龙宠了！我们中计了！碧姬广场，万仙剑派和青龙岛把我们围了。叶枫冲上去找赵玄竹要说法，被他们伤了。赵玄竹，我妹妹呢？找死！小美人，多亏你好心救我，这才让你同门落入我们圈套。我一定好好奖赏你。赵玄竹，你个败类！我妹妹呢？你那个妹妹真是倔呀！哈哈哈哈！不过小爷我就喜欢那头金发，可惜了，被我玩死了。赵玄竹，我要杀了你！等厉师兄来了，
看你们还敢这么嚣张！赵师兄，别跟他废话，先宰了他，挂在城墙上。我不信那瞎子不出来。林动，赵玄竹，我要杀了你们！全都要给他陪葬！瞎子，我压制修为至筑基下进入秘境，就是为了杀你！给我上！先斩他头颅的，重赏！筑基又如何？在我面前都是蝼蚁！怎么可能？这瞎子到底是个什么怪物啊！不管你是什么东西，我引来外面的兽潮，就算你再强，也要被兽潮踩成肉泥！不，这不可能！你怎么能控制御兽宗的妖兽？给我撕了他们！妖兽听令，冲杀！这娘的到底是个什么？别杀我！我是万仙剑派首席，你杀了我，我宗门不会放过你的。你杀我同门时怎么不怕报复？你侮辱杀害叶枫妹妹时，我没想到有今天。叶枫，我答应过你，这败类归你处置了。赵玄竹，血债要血偿！记住，出去后就说没见了他。怎么伤成这样？其他人呢？都死了！哎呦，大夏剑宗的精锐怎么都是没用的废物？秘境危险，下次开启就别来找死了。看来这次收获最大的是我们几宗了。许哲，你找死！沈长老，他们4宗的人都出不来了，快走！怎么回事？秘境关闭了，他们人呢？难道都死了？关奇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涂奎在秘境前勾结4宗，布下杀局要灭我们。若不是我突破，大夏剑宗弟子恐怕全军覆没。涂奎这个老畜生，我这就传讯宗主。宗主饶命！宗主饶命！涂奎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怎么回事？他体内的元气浓度远超筑基初期，可境界怎么还是炼气期？恭喜大师兄结丹出关！好，好，你30岁结丹，不愧是我亲传弟子。师尊教导有方，弟子日后定当扛起大夏剑宗的宗门大旗。咱们宗门最近真是双喜临门，吴炳结丹是喜事，李关奇那小子在秘境大杀四方更是痛快。关奇虽然还没筑基，但他那圣品空灵根的修炼速度确实骇人。不错，吴炳，你虽是大师兄，但关奇的天赋在你之上，且心性坚韧。你日后要多关照他，未来你们2人便是我宗门的左膀右臂。师尊放心，弟子日后一定好好关照李师弟。圣品灵根，天赋在我之上，大夏剑宗只能有一个天骄，那就是我吴炳。你拿着这些灵石和画像，去宣天王朝找国师唐崇新。唐崇清是筑基修士，杀一个炼气境界的修士易如反掌。告诉唐崇清，帮我弄死这个瞎子。事成之后，我保他宣天王朝100年太平。李师弟，这是宣天王朝的任务，有修士插手王朝更迭争夺。宗主希望你在宣天王朝立威，特意让我交给你去历练一番。多谢大师兄，
不知插手王朝的修士是什么修为？炼气巅峰而已。想必以师弟手段，肯定手到擒来。此行其实并不凶险，但师弟还是千万要小心。我调查数日，查清真相。大师兄吴炳想借筑基修士杀我，可惜他不知我如今实力早已筑基之上。唐重庆，你这卑鄙小人，身为修仙者还要害我李家！李仁，你勾结外敌，意图谋反。今日，本国师就是替天行道，给我放箭，一个不留！父亲。灵兽，破阵子雷枪！作死！仙长小心！那吴炳不说这瞎子练气了，怎么体内元力如此澎湃，竟比我这筑基期还要强？跟我玩雷，算什么东西啊？别杀我！是吴炳，是在下剑宗的吴炳给了我一袋中品灵石，让我在此逼你仙山后杀你。我是受人指使，饶我一命。杀人者，人恒杀之，我饶不了你。击杀了那唐重春，我炼气12层的瓶颈好像松动了。小子，冲击13层。把所有的元气往死里压缩！给我破！居然是天道馈赠，小子快吸，能吸多少吸多少！不行了，丹田要撑爆了！本座帮你。刚才那七彩霞光。我还以为你筑基突破了，怎么你还是炼气？不对，这丹田气海怎么如此广阔？难道是你这空灵根独到之处？当初老夫真是没看错你啊，好小子！弟子愚笨，确实还是炼气期。不过我感觉我离筑基不远了。天佑，我大夏剑宗得了你这么个绝世奇才，我那好徒儿吴炳确实还是差你不少啊！小子，筑基之日。就是你的死期了，我看你倒是还能不能孝顺。突破炼气13层后，剑灵对我的要求更加严苛。为了应对筑基后的灵虚测试，我必须领悟真正的剑意，爬上剑塔更高层。不依靠雷闪，速度太慢，力量分散。就你这乱砍的剑道，剑塔的第1层你也过不去。记住，剑未出，事先至，一击毙命才是剑的真谛。这小子确实是个练剑的好坯子，也许剑关中第1把剑很快就能为他所用了。第10层了，这是哪位筑基的师兄在闯塔？竟然这么快就到第10层了！11层、12层也亮了，这速度也太恐怖了！这是哪位用剑的师兄？这是剑仙转世吗？筑基傀儡。正好拿你试剑。天啊！屋子里乱叫。他身上没有筑基的灵力波动啊，居然爬到了剑塔13层。他以炼气境斩了12层的筑基期傀儡，这怎么可能？吴炳，如今我已领悟无上剑意，等我筑基金丹又如何？害我的人一个我都不会放过。36窍给我看！突破李师弟筑基，
李观其入门仅5月筑基，竟因天地异象，赏培元丹3瓶。明日由李南野长老带队前往紫阳殿开启灵虚。紫阳殿的旁离，郑州没有极品法宝，我把师尊传我的极品血灵剑送他，换你李观琴一条命。李观其，大夏剑宗的圣品灵根，居然是个瞎子，吴炳真是大手笔，之前看都不舍得给我看的不废，为了一个瞎子竟然送我，在紫阳殿的地盘弄残一个刚筑基的瞎子，简直易如反掌，这买卖划算。哪里来的野丫头？我这法袍乃是极品法器，你弄脏了赔得起吗？明明是你自己装过来的，为什么踹我？听说你是大夏剑宗李观池那瞎子的妹妹，我今天就好好教训教训你，在我紫阳殿地盘上，看他能把我怎么样。一个小野种，一个瞎子，真是天生的兄妹啊！师兄，你帮那瞎子管教妹妹，他得谢你。说得好，滚开！要多少钱我赔你便是。弄脏衣服是吧？这些灵石足够买你这身破布，拿了就给我滚！死瞎子，你敢拿灵石砸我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法袍的事两清了，以后再惹他，我要你的命！擂台生死一战，死瞎子，你接不接？既然你寻死，好，我接。紫阳殿欺人太甚！关奇，明日生死雷，给我往死里打！出了事，师傅给你兜着。打不了，大夏剑宗以后不测灵虚了。师傅放心，明日擂台上，我不会心软留手。李观琴，你真以为自己天下无敌了？师傅给我的暴血丹可以快速将我的修为提升至筑基后期。明日生死雷，我要将你踩在脚下，听你哭着求我饶了你！欺我妹妹，辱我宗门，既然上这生死擂台，那就把命留下吧。瞎子，受死！怎么回事？太慢了。你不是刚筑基吗？眼睛射得正快。如此耗损元力的剑法，你竟然还能轻松运转！我还以为这紫阳殿的亲传弟子有多厉害，干得漂亮！老李，给我好好教训他。庞离马上就要筑基中期，这瞎子明明就是刚突破筑基，实力怎么会在庞离之上？这就是你偌大紫阳殿的实力，真是可笑！闭嘴！烈火剑法！结束了。我的手，我的手！郑长老，看来你这徒弟除了嘴硬，一无是处啊！李南行，你别得意太早。瞎子，我要你死无全尸！不好，是暴灵丹！这孙子玩阴的吃到药，他的气息暴涨到筑基后期了。正好，生死擂台，你徒弟居然服用魔药！擂台之上只分生死，各凭手段。庞离，给我杀了他！瞎子，你刚才不是很狂吗？看现在你还狂不狂？灵咒293，研发！
死瞎子，化成灰烬吧！雷电，不可能！我如今已是筑基后期，催发的炎爆怎么可能就这么没了？就算你赢了，又怎样？我乃青霄殿主弟子，你不敢杀我。只要我不死，我一定会找机会宰了你那个妹妹。找死！住手！胜负已分，你赢了，你给我赶紧下来！既然是生死擂台，那便不死不休。你敢废我徒弟修为，我要你偿命！你动一下试试。生死之战，规矩就是规矩。好一个大夏剑宗，闭关骑士吧！这笔账我记下了，我记下了。还有谁不服？我就在这里，等你们一炷香。哈哈哈！好小子，有几分当年老夫狂傲的样子。走，回去休息，明日测灵虚。好，灵虚6品气魂，金算盘。杀个废物有什么好得意的？我乃木系天灵根，你一个瞎子，等会儿灵虚测不出来，看你还狂什么？你们万仙派弟子都和那赵玄竹一样，没本事只会在这里狗叫吗？大夏剑宗，赵师兄，我想起来了，是你杀了赵师兄，我倒要看看你能觉醒什么！哈哈哈哈哈！关起，去吧，让万仙剑派的人开开眼，看看我大夏剑宗的天才是如何耀眼。这里是剑关还是灵虚？这么多兵器，难道要我自己选？不对，这把剑不适合我。大须弥九宫诛仙纹，小子，你爷爷到底是何方神圣，竟用仙纹遮护你的存在？你血纹分割刻画，隐藏他的空灵道体，还将因果线与我绑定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我便认可你。这小子灵虚还在扩张，灵石不够了。剑灵，是你吗？九柱齐亮，是9品，竟然是9品剑气魂！9根石柱全亮，居然是传说中的9品剑气魂！想不到老夫我有生之年也能看到9品剑气魂！哈哈哈哈！拜见古副店主，如此天赋，留在大夏剑宗屈柴了。老夫古雄半步化神，与你同修雷系，你可愿做老夫的关门弟子？紫阳殿资源任你使用。半步化神大能当众挖标，若我答应，师尊颜面扫地；若我拒绝，紫阳殿绝不会善罢甘休。必须找个万全的理由。晚辈出身微贱，大夏剑宗不弃，收留教导。若我今日未攀高枝，改换山体，他日遇更强者，亦会背弃前辈。承蒙前辈抬爱，晚辈不能从。好一个不识抬举的小子！好一个不识抬举的小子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大夏剑宗好福气，这2团秘境灵光赏给你们了。你小子胆子真大，为师都替你捏了把汗。我们回宗，宗主一定好好奖赏你。哈哈哈哈哈！
李关且觉醒9品剑气魂，为宗门迎许2座秘境，上培元丹10品，下品灵石5000，地级生灵台1月。入藏书阁任选2本功法。恭喜李师弟，师弟天赋异禀，实乃宗门之幸。师尊，秘境凶险，李师弟刚筑基，缺乏经验，弟子愿主动请优，带队进入秘境，随行保护李师弟，顺便沾沾师弟的福气，寻些宝。5柄结丹不久，正好需要历练，就由你带队，务必护好关旗周全，展现我大夏剑宗同门情谊。多谢大师兄关照，师弟一定紧跟大师兄，绝不乱跑。师弟客气了，秘境里，师兄会好好照顾你的，保证让你满意。吴炳要进秘境杀我，我需要速成之法，越快越好，不惜一切代价。你想取巧，修真界没有捷径，你的拔剑姿势破绽百出，遇到真正的高手，直接会被人秒杀。腰部发力，力量传导之间，再到手腕，一气呵成。记住这个发力点。你现在的灵石够多，我可以为你开启百豪幻境。百豪幻境是什么地方？幻境会生成同境界的最强剑修，在里面死亡，神魂会承受真实的痛苦。开启一次100块下品灵石，维持1炷香。每次就要消耗100块灵石，才1炷香。好，我叫。百豪幻境可以幻化出同境界最强剑修，我倒要看看到底有多强。雷闪！好快的剑，一剑就破了我的剑招和雷闪啊！好痛！这就不行了，看到了吗？这就是你和真正高手强者之间的差距。再来！今天我非宰了他不可！每次百豪幻境中的死亡的感觉无比真实，常人早已崩溃，但我绝不认输。他的剑没有多余的动作，全凭肌肉记忆。我的挥剑速度比他快，但发力点不对，力量分散了。被杀32次，心智竟没崩溃，还能立刻总结经验，寻找破绽。这小子有潜力。剑灵，再开！连续7天的生死搏杀，我的剑速已经提升到1息4剑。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3天半的时间斩杀百豪阴魂一缕，你的投影现在取代了他，成为新的百豪。同境之中我已无敌，若是遇到筑基后期强者，10招之内我必杀。别得意的太早，你的目标是金丹期的5柄，筑基与金丹之间隔着天堑，你现在的实力对上他，依然是死路一条。秘境开启前，我一定会找到破局之法，5柄的命我收定。这次大夏剑宗进去50个筑基子，你们的任务是把他们全清理掉，重点是一定杀了那个瞎子李关奇。五师兄出手真是阔绰，我们这些江湖散修拿钱办事，保证完成任务。那李关奇实力不弱，我几次算计都失败了，您不要轻敌。这次我会带几个亲信弟子从内部施展阵法，干扰整个秘境，到时所有人的神识都会被压制在10丈范围，传讯预检也会完全失效。神识受限，那我们的机关暗器就能发挥最大威力。
五师兄这双重准备真是高明。去做事吧，办得干净点。试炼秘境今日开启，里面机缘与危险并存，你们切记不可同门相残。你们的一举一动都会被身份预变记录，若有违背宗规者，严惩不贷。弟子谨遵宗主法旨。进入试炼秘境，就被随机传送阵和同伴分开了。这里的空气弥漫着木头腐烂的味道，连风声都没有，安静的有些反常。预警失效了，连神识也被强行压制在10丈之内。看来有人在暗中搞鬼，应该就是那吴炳了。大阵已成，在这我布下天罗地网的秘境里，李冠奇，我看你拿什么逃出我的手掌心！这也太破了，怎么回事？这里有问题！不，有暗器！爷爷说过，墨家大能靠机关术能击杀炼虚修士，这里居然是上古墨家一脉的遗迹。李师兄小心，他们人很多啊！人多才好。你受死！这些黑衣人没有任何身份线索，连剑法也看不出门派路路。这些人绝对不是宗门弟子。什么？怎么这秘境里还有其他人？地坤城机关启动，我们被拉入地下深处，这里的危险远超地面，敌人在暗，我们在明，只能步步为营。我进城后就遭到多名黑衣人追杀，他们全用机关暗器，兵器上还涂了毒。我是炼丹世家出身，这蓝色的是辟邪解毒丹，红色的是赤霄丹。这赤霄丹服下能让元力暴涨2成，维持1炷香的时间，之后会陷入全身瘫损的虚弱状态。你留作保命用。现在情况复杂，我伤得太重会拖累你，我找个地方躲起来，你一个人行动更安全。我既然遇到你，就不会抛下你，我们一起走。我观察过，这地坤城格局暗含5行8卦阵势，肯定是上古墨家分支。那些黑衣人招招致命，绝非寻常势力。那我们就主动出击，把他们全找出来，解决掉。抓紧我，这下面恐怕有问题。这地下城池足有13层，全靠妖丹驱动这些庞大的机关。妖丹竟然还有妖力，恐怕这地下城池里的机关都在运转，我们千万要小心。地坤城遍布陷阱，还有吴鼎在暗中操控机关。我带着众人应对危险，但我不能继续这么被动了。你抓紧吸收灵石，恢复元力。我发现有人跟踪我们，等会儿我们前后夹击。这里是墨家机关城，刚才的暗器只是最普通的一种，遇到这机关城里厉害的傀儡，你们恐怕应付不来。弄紧现在人也在这里等黑衣人，肯定不会停手。等他们出手之时，我便将机关攻势引向他们，趁机带着众灵逃出地下城。这家伙在这儿，刚才那个瞎子呢？怎么突然不见了？你是找我吗？那我来了。
找死！师兄，你在哪儿？我看不到你了。吃我一剑！就这点本事？这回你必死无疑！本来，给我拿命来！给我断！地下城机关重重，这墨家战伞构造精巧，能应接我数道雷法。这地下城远比想象中危险。这伞是墨家机关造物，材质坚硬，构造精巧，堪比法器。留着日后去百宝阁换些灵石。李师兄，这些黑衣人手段歹毒，兵器上全涂了毒药，还精通墨家机关术。我们接下来该往哪儿走？每下一层都会触发新的机关，我们继续深入，找出他们的头目。白袖标的千机伞死了，他的实力在筑基后期，大夏剑宗这批弟子里没人能杀他。大夏剑宗有个叫李关奇的瞎子，他虽是筑基初期，但实力远超同境界。千机伞定是死于他手。我们入城追杀大夏剑宗50名弟子，目前已击杀12人，剩下的都躲藏起来了。李关奇是我的心头大患，你们先集中人手去杀他，赏金我再加1倍。千机阵盘才是这一季的核心宝物，我不会为了一个瞎子打乱计划。我们先下到最后一层寻找千机阵盘，遇到他再顺手解决。千机阵盘凶险异常，你们若需要炮灰，大夏剑宗那些弟子正好可用。这瞎子原来这么麻烦，看来要小心些。我储物戒中的弟子铜牌有反应。这楼阁竟然还能打开！这里曾有人居住，找找看有没有暗示机关。这竟是一个隐藏的阵法。李师兄，李师兄！小心，这是墨家打造的冰丸傀儡。冰丸傀儡是什么级别？这是最低级的银甲冰丸，实力堪比筑基后期。冰丸的铠甲可以直接穿戴在使用者身上，能直接穿戴的铠甲，防御力定然惊人。试炼的最终奖励应该就是那把墨绿长剑，那是一件魂器。居然是魂器，我正缺一把好剑。好快的速度！本来。这银甲防御太高，硬拼不是办法。原来这些傀儡的弱点在脑后。给老子挡住！遇到这两个傀儡，别想重力操纵。可傀儡毕竟是傀儡，没有心智。我的目标是他们父母保护魂器。好剑！哈哈哈哈！没想到元力灌入毫无阻碍。这是灵气级别的魂器苍狼剑，在金丹期之前你都可以用它。
冰碗里怎么会掉出玉牌？这地下城的机关复杂，你继续向上走，多收集这些玉牌，后面会有大用。我倒要看看上面还有什么机关。大夏剑宗的弟子在秘境中遭到黑衣人残酷追杀，死伤惨重。我必须尽快找到同门，粉碎吴炳和黑衣人的阴谋。叶枫，你体内的毒素正在扩散，必须马上处理。忍住！周师兄，多谢。毒素暂被压制，你在这里休息，我去外面寻找其他同门。你竟然得到了冰丸铠甲，交出铠甲，我留你全尸！大言不惭！你们这群藏头露尾的鼠辈，杀我同门！今天一个都别想走！就凭你一个人，也想对付我们12个，真是不知死活！我给你一个单挑的机会，敢不敢站到中央圆盘上？有何不敢？你们一起上吧，我赶时间。小子，你中计了！李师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光幕把我们都挡住了！大家别慌，保持警惕，我来破阵救大家。你个瞎子还想救他们？千机阵盘已经开启，12对19，只要我赢了，你们所有人都要死！阵盘对决，回合制生死战！开始，瞎子，你受死吧！千机阵盘是一场赌上性命的残酷对决，阵盘上的石像与我的性命相连，我必须利用收集到的玉牌，在这场棋局中斩杀敌人。李师弟，坚持住！我没事，我懂这阵盘的规则了。瞎子，我要你死！休想得逞！你怎么会有守护之身的玉牌？你以为只有你有暗器吗？千机阵盘对决到了生死关头，黑衣首领已经强弩之末，可我没想到暗中的黑手竟然会在这个时候亲自下场。废物，滚开！怪人啊！这股原力波动很熟悉，看来是吴炳。哼！你这瞎子，竟然发现了冰丸傀儡的弱点在脑后，我真是低估了你。大师兄，怎么会是你？
你为什么要杀我们？你们这些废物活着也是浪费宗门资源，不如成为我踏上巅峰的垫脚石。等我杀了这个匣子，大夏剑宗就是我一个人的天下！这个欺师灭宗的畜生，宗主绝对不会放过你！等我出去，我会告诉宗主，你们都是被秘境里的机关害死的，而我拼死杀出重围，宗主只会更加器重我。李关起，你坏了我所有的计划，你今天必须死在这里！我要用你的血开启这千金阵盘最后的密葬。想杀我，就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受死吧！区区筑基初期也敢和我金丹期抗，简直是不自量力！瞎子，怪只怪你天赋太高了，下辈子投胎当个普通人吧！金丹期的力量太强，硬拼下去我必死无疑，必须想办法破局。小子，苍狼剑是魂器，把你的元力注入剑身，唤醒气魂，它能给你提供强大助力。唤醒苍狼气斗，我终于有了和金丹期一战的资本。这场生死局，胜负即将揭晓。无柄，你的死期到了！速度怎么会变得这么快？那这到底是什么鬼东西？你师弟竟然能和金丹期的无柄打成平手，这太不可思议了！一切太天门。该死！刚才被那傀儡刺中的时候，兵器上竟然有毒！下地狱去吧！李冠琴，我绝不会输给你这个瞎子！我才是大夏剑宗的第一天才！给我死！滚来！你不是吴秉为一己私欲，残害同门，今日我必将他斩于剑下，绝不留情。我才是大夏剑宗的第一天才！我不甘心！我不甘心啊！吴秉这个自作聪明的，他真以为自己是执其博弈的人，哼，可笑至极。他不过是我们扔出来探路的一块垫脚石罢了。原来你们都是紫阳殿的人，你们费尽心机布下这个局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古雄副店主早就看穿了你的底细，你的圣品空灵根是世间罕见的至宝，副店主特意派我来，就是为了活取你的灵根。齐射火针，齐！想拿我的灵根，你们这群阴沟里的老鼠也配！师弟快走！给我放开他！
拿命来！这不可能！你只是个主机器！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杀我紫阳殿的密使！看来要老夫亲自出马了。千机阵盘彻底损坏，触发了自毁机关，我必须带领大家在整座地下城化为灰烬前逃出去。宗志，在所有人跟紧我的脚步，千万别掉队！大家互相搀扶，跟着李师弟！救命啊！集中注意力，别看下面。出口就在前面，大家加快速度！千机阵盘损毁，地坤城触发自毁机关，这头巨大的机关兽挡住了唯一生路，我必须带同门活着走出去。目标温度太高了，物体凌云撑不了多久。李师兄，别管我们了，你身法快，自己冲出去吧。我李观奇从不抛弃同门，剑灵借我力量。这机关兽核心有墨家阵法加持，凭你现在的修为绝对破不开。我将一里上古剑意附着在苍狼剑上，你只有一次出剑的机会。足够了！给我开！我们出来了，我们活着出来了！多亏了李师兄，这条命算是保住了。你们看那是什么？剑骨七息，至少是半步化神的强者。一群废物，连个筑基期都解决不掉，还要老夫亲自走一趟。李关琴，交出你的灵根，老夫留你全尸。这雨水有剧毒，我的护体灵光挡不住。大家把元力汇聚到一起，千万不要让雨水碰到身体。老匹夫，想要我的灵根，就看你这副老骨头够不够硬。不自量力！给我起！李师弟，你的空灵根，老夫笑纳了。这怎么可能？这股力量绝不是大夏剑族那几个老鬼的，背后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剑灵，借剑一用。今日便让你见识真正的上古杀伐。此剑明诛魔，乃是万年前第一把上古凶剑，尘封在此。踏破铁鞋无觅处，没想到你不仅有空灵根，还藏着这等绝世凶兵。今日老夫要将你这人与剑一并吞噬，有名紫血海！给我破！在老夫的紫血海中，你没有任何胜算，乖乖受死吧！吴炳那个废物轻敌死在你手里，
老夫可不会犯同样的错误。对待你这种变数，老夫今日便用10成修为彻底碾碎你！给我挡住！大家把元力全部汇聚到阵眼，绝不能让李师弟分心。区区筑基期，也妄想与半步化神抗衡？你的空灵根，老夫收下了。今日便是你的死期！这老狗的功法看似毫无破绽，实则外强中干。他强行提升半步化神，肉身与神魂并未完全融合。他的命门在他左肋下3寸的魂关。既然知道了弱点，那便好办了。我来助你，随我出剑。盗贼命门已现，今日我便要以上古凶剑与女剑灵一起斩杀这半步化神的老狗。装神弄鬼，在老夫的绝对力量面前，任何挣扎都是徒劳。姐爷，我的剑灵，左侧，交给我。姐姐，这不可能！你们2个蝼蚁怎么可能施展出如此恐怖的剑意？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烧。这小子的剑意太过诡异，必须先行撤退。想走，晚了。好狗，拿命来！老夫不甘心，老夫可是半步化神。赢了！李师弟赢了！多谢。今天我消耗太多，不然你这么抱着我，我肯定狠狠揍你。好，下次不敢了。不过你很强，你到底叫什么名字啊？现在的你不过小小筑基，还没资格知道。等你突破到元婴，我就告诉你。爷爷这哪里是留了把凶剑，分明是给我留了个小祖宗啊！